现在的职场有多现实？大多数老板都是盈利画饼，亏损甩锅，吃香喝辣的永远是管理层，一线员工只能埋头苦干，默默付出。但最近张雪机车内部上演了一出全网刷屏的暖心画面，小编看完真的忍不住感慨，这年头真心对待员工的老板真的太少太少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星球热点，国家大事从不缺席，舆论场中抽丝剥茧，聚焦独家中国资讯，点赞订阅加小铃铛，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。最近一段张雪机车食堂实拍的视频火遍了全网，没有豪车造势，没有奢华宣传，简简单单的员工日常直接收割100万点赞。别的公司团建才舍得吃顿好的，张雪机车直接日常加餐，全员人手一只巴掌大的小青龙，上千名员工餐盘统一标配龙虾，这排面这福利，谁看了不羡慕？最让人破防的根本不是龙虾大餐，而是创始人张雪的姿态。全网多少企业家功成名就后摆足架子，出门前呼后拥，吃饭专属食堂，恨不得把阶级差距焊死在身上。但张雪完全不一样，没有 VIP 通道，没有秘书代劳，没有半点特殊待遇。视频里的她顶着一脸浓重的黑眼圈，一看就是长翘夜熬出来的疲惫状态，老老实实端着餐盘混在几百号一线员工队伍里排队打饭，一步都不插队，全程低调又接地气。打到的饭菜也和普通员工一模一样，同样一只小青龙，同样的食堂餐食，没有专属加餐，没有特殊菜品。吃完饭后也是自己找位置落座，和员工同吃同坐，完全没有老板的架子。他自己还笑着调侃，这龙虾大餐只能偶尔安排，天天这么吃，公司真的会被吃破产。就连食堂阿姨都直呼大开眼界，坦言自己干这么多年，从来没一次性做过1000多只龙虾，这场面真的太奢侈了。很多网友看完直接破防，纷纷留言，终于懂了什么叫真正的老板格局。有人直言，放眼全球企业家，只佩服2个人，一个是睡工厂地板的马斯克，一个是食堂排队干饭的张雪。这俩人身上没有资本家的傲慢，只有实打实的实干狠劲儿和真性情。这种亲和力是花钱营销根本买不来的。可能很多人以为公司大手笔加餐，疯狂发福利，肯定是赚得盆满钵满，现金流爆棚，但真实情况绝对颠覆你的认知。张雪机车目前负债接近1个亿，没错，你没听错，就是这么魔幻。7月4日，张雪本人亲自发视频爆料，自嘲是妥妥的亿万富翁，负债的富。他还分享了一件特别心酸的小事儿，真实到让人心疼。自己14岁的儿子找他要零花钱，他手里好几张银行卡居然全部没钱，转账反复失败，最后没办法，只能让身边的同事帮忙转了200块。他再转手发给儿子，堂堂一个年销10几亿的品牌创始人，连200块零花钱都拿不出来，谁能想到？更难得的是，即便身负近亿债务，张雪却从来没有苛待过员工，反而一路疯狂发福利。就在龙虾大餐的前几天，7月3日，张雪刚刚官宣重磅福利，公司6月份产量成功突破1万台，为了感谢全员付出，给全体员工直接多发半个月工资当奖励。他在管理群里真心实意感谢全员辛苦付出，同时也坦诚告知大家，未来只会更忙，压力更大。他也从不掩饰自己的管理风格，平时工作没做好，没做到位，该骂就骂，该严就严，绝不敷衍纵容。但只要团队做出成绩，奖励绝对到位，一分不抠。不止发工资加龙虾餐，张雪还曾公开公司股权架构，自己个人还欠公司3000万，却自掏腰包花2000万从投资人手里回购10%的股份，专门用来激励核心骨干。截至今年4月，已经分出去4.5%的股权，覆盖研发、制造、采购等4大核心板块负责人。今年还会继续拆分大半股权，预留优质股份给未来引进的高端人才。他从不画虚饼，坦然跟员工说，现在这些股权看着价值有限，但大家一起努力做大做强，价值能翻10倍100倍。很多人吐槽老板爱画饼，但张雪的饼每一次都在落地兑现。反观现在很多制造业招工难、留人难是通病，无数老板只会画饼洗脑、压榨员工，却舍不得拿出半点实际福利。而张雪是按一个道理，企业想要爬坡增长、冲刺业绩，从来不是靠老板单打独斗，而是靠全员的齐心协力。大家见过最离谱的赛场操作是什么？选手刚夺冠，
刚打破垄断，官方立马修改规则，针对性限制。没错，这魔幻剧情就真实发生在张雪机车身上。今年上半年，张雪机车拿到的成绩，大家有目共睹。3月底，葡萄牙波尔蒂芒阿尔加维国际赛道以领先第2名近4秒的绝对优势拿下首个冠军，此后又一路高歌猛进，豪取6连冠，彻底统治赛场。要知道 WSBK 常年被日欧老牌车企掌控话语权，几十年从未变过，结果成立仅2年的中国品牌靠着自研3缸机车，直接把一众100年老牌按在地上摩擦，估计也是看到了张雪机车的实力。WSBK 赛事居然公开针对起了张雪机车。根据多方权威消息确认，2027年 WSBK 赛事将迎来颠覆性规则调整，核心条款直接精准锁死张雪的核心优势，将 SSP 组别3缸发动机排量上限从现行 819cc 直接砍至 750cc， 同时限制最高转速，大幅压缩3缸机的动力上限。懂行的都清楚，张雪820系列搭载的自研3缸机排量刚好是 818.8cc， 完美贴合旧规则上限。这波修改摆明了就是冲着张雪机车来的。与此同时，4缸机排量上限保持 900cc 不变，丝毫不受影响，唯独针对3缸机严苛限流限速。原本张雪的3缸机能够压榨出 153.6 匹马力，对比同级 600cc 4缸机，轻量化、爆发力、操控性全方位领先。新规落地后，动力直接缩水 15% 至 20%， 核心优势直接被腰斩。这波操作瞬间引爆全球车迷争议，日本车迷直接飘了，公然嘲讽赛场规则本来就是强者写给弱者的，新入局的配角就要乖乖遵守老牌的规则。 WSBK 本来就是日欧的游戏，但也有不少海外网友直言太丢人，堂堂国际赛事不靠竞技比拼实力，靠改规则限制优胜者，毫无体育精神，纯属输不起。欧洲车迷更是直接吐槽双标，此前已经针对性给张雪机车加重配重，限制动力，现在又改排量规则，摆明了就是针对中国新型品牌。看到这里，肯定所有人都有同一个疑问，既然3缸被针对性针对，那张雪为什么不直接造主流4缸机？是技术不行造不出来吗？小编说句实话，不是不想造，不是造不出，是根本不敢造，造了也白造。很多人不知道，日系4大车企本田、雅马哈、川崎、铃木从上世纪80年代就开始深耕4缸发动机，几十年时间攒下几千项核心专利，密密麻麻织成了一张密不透风的专业壁垒。从曲轴布局、气门夹角到润滑系统、电喷逻辑，4缸机的每一个核心细节都被老牌车企牢牢锁死。国产新品牌一旦入局4缸赛道，不管怎么设计、怎么规避，随便一个细节都容易踩进专利陷阱。想要绕开专利壁垒，就要大幅改动结构，最后导致性能大幅打折，成本翻倍飙升，造出来的机子不上不下，毫无竞争力，只能沦为老牌车企的陪跑，还会被嘲讽国产技术不行。简单说，4缸赛道是别人玩了几十年的主场，规则、专利、话语权、供应链全在人家手里。张雪作为新晋国产品牌，一头扎进去，就是用自己的短板碰别人的长板，纯属以卵击石。就连日本本土新品牌都不敢轻易触碰4缸专利壁垒，更别说刚崛起的国产车企了。而3缸赛道是张雪精准拿捏的黄金夹缝，欧美车企极少深耕3缸，日系车企也没重点布局，专利壁垒薄弱，技术空白极多，是难得的突围窗口期。而且3缸机本身有天然物理优势，兼顾双缸的瞬间爆发力和4缸的高速稳定性，机身更轻，结构更紧凑，操控更灵活，完美适配 WSBK 多弯道、高频加减速的赛道特性。张雪赌对了这条小众赛道，靠着自研3缸机硬生生打破日欧垄断，拿到了属于中国品牌的赛事冠军。但也正因动了老牌车企的蛋糕，才引来针对性的规则围剿。说白了，不是技术局限，是赛道话语权不在我们手里。强者打破固有格局，必然会遭遇老牌势力的疯狂打压。不过这波围剿也未必是坏事，如今众多海外卫星车队早就受够了日欧厂队的压榨，常年拿落后技术当陪跑工具，车手还会被随意挖走。看到张雪机车的实力和平等共享的合作态度，纷纷想要转投合作。张雪也公开承诺，合作卫星车队可平等共享核心技术与数据，不搞区别对待。新规落地意味着所有车队重新适配车型，这正是国产机车弯道超车的绝佳机会。
能被对手专门改规则针对，本身就是一种顶级认可。试想，如果张雪机车能在 750cc 新规限制下，依旧能碾压老牌车企拿下冠军，到时候就真的有好戏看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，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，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。关注我的频道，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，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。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